志飞啊，我原来以为你还年轻，还需要更多的历练，今天看来是我多虑了。今后有花花陪着你，我也就放心了，志飞。 我宣布，从今天起，我卸任周氏控股董事长一职，由周之斐接任，掌管集团上下所有事宜。 志飞，你做到，是因为有你在，是我一见你的面容。我知道你心里还有事儿，我陪你一起。不慌。你真好。 恭喜周总升级，喜提中式控股董事长。周总威武，绝地反击，夫妻同心，其力断金，结婚结婚结婚！ 小然他怎么样了？还是那样，不吃不喝，谁都不肯见。这种感觉。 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是找他麻烦的。啊？周鸿生，我把我徒弟交给你照顾，可我没让你把他照顾成你们家的孙子媳妇。<laughs> 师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以为你的所作所为能瞒得住为师吗？你就是周志斐。师师傅好。别乱叫，师傅不是随便叫的。我师傅叫金泉大师。哦，金泉大师好。周志斐。 你知不知道，自古以来要想娶我们施家的人，要先经过一番试炼。只有通过试炼的人，才可能有资格做我们施家的乘龙快婿。师傅，咱们施家啥时候有这规矩、啊嗯？我说有就有。周志飞。你敢不敢接受挑战呢、啊？当然敢。 我对花花的真心，不怕任何试炼。好，我们施家试炼女婿的传统项目，就是过火盆、滚钉板、举大鼎。念你没有任何的武术基础。 这些都免了，所以我为你量身打造了新的试炼项目，共有三关。你们怎么会在这？是周老先生找我们来的，让我们全力配合清泉大。